我们岸上有条规矩，欠债必还，要还我的米雪丸之妻，教人忠实守诺，我信你。 还有这个，这些总该是你爱吃的了吧？有只小青蛙，它跳起舞来就像被王子附体了。酷的眼神，没有哪只青蛙能比。快乐池塘太重要，帮你就变成海洋，无敌眼睛大嘴巴，同样唱得响亮。是在骗我。 我为什么不能和季云和一起睡？哟，你还想和季云和一起睡？要进去。我帮你。来。你是不是烫到了？你喜欢就行。 天赔给云和，摸一摸就能好，但我现在还没。总有一天他会被公主唤醒啊！没有味道。那你能看见我？他是不是咬你嘴巴了？ 知道这是什么药吗？你就随便乐吗？别学我说话，那不就行了？哎，过来呀！啊！林好清虎狼之躯，逼他委身啊！哎。 哦，岸上的法术也这么奇怪，疼，是不是很开心？是不是很感动啊？